你有没有想过，你平时闲着没事儿，出门看个电影，能把自己看死？这个老头就是，他喝了一杯橙汁儿，回家就挂了。对，橙汁儿里有毒，但警长摩斯脑壳都快炸了，也没想明白，橙汁儿是密封的，咋下的毒呢？再说，影院里很多人都喝了，为啥就老头出事儿了呢？嘴硬的小伙伴肯定会说，那是凶手提前准备好的。就算是凶手提前准备好的，售卖小姐姐又是如何将唯一一杯毒橙汁儿精准的售卖给要谋杀的人呢？难不成是等他买了之后再投毒的吗？可众目睽睽之下做手脚，这也太容易被发现了吧？那为啥死的人就偏偏是他呢？带种种疑问，我们走进今天的故事《摩斯探长前传：迟来的复仇》。死者毕威斯是个退休警长，退休后呢，在博物馆当守夜人。昨晚啊，他休息就去了午夜场，看了年轻人很喜欢看的恐怖片《法老的诅咒》。听说这片子的主演瓦尔达摩今天还会亲临现场，宣传他下一部新电影。但你觉不觉得奇怪？这老头大半夜跑去午夜场看恐怖片，而唯一售卖橙汁的俩地方，一个是前台的副经理，一个是行走的小姐姐，可他俩却都说没有印象把果汁卖给过死者。好家伙，难不成是毒橙汁从天而降掉进了老头手中吗？摩斯询问了一大圈下来，依然摸不到头脑。但可就在询问到最没可能看到受害者的风琴手时，他却提供了目击证词。为啥没可能看到呢？那是因为他是现场的助兴人员，观众进场时他正好背对着所有人弹琴。电影开始后呢，就没他啥事了，他像往常一样去休息室偷酒喝。正是在这里，他看到了退休警长，对方一副等人的样子，就谎称说是在找厕所。本来呢，风琴手也不大可能记住这个路人，但等他来到天台冒烟而死，却又看到了退休警长将一个小盒子交给了另一个人。但由于站得高，角度又不好，他只看到了一只手伸了出来。妥了，得到了这么重要的线索后，摩斯可以基本确定，老头来影院为的是进行一场不愿意被人发现的交易。再基于他警长的身份，那会不会和过往的案子有关呢？然而就在警局的其他人忙着整理退休警察的卷宗，摩斯再次前往影院时，正好赶上了副经理说的木乃伊的新片见面会。这次见面会分量最重的，当属影片的主演瓦尔塔摩。他不仅是演员，还是国会议员，娱乐圈政治圈玩得风生水起。然而就在影迷们听得入神时，一声惊呼让所有人触目惊心。原来舞台中间的升降台突然启动，风琴手趴着死在了上面，而死亡同退休警长一模一样，中毒身亡。而这一次呢，摩斯是亲眼看到了风琴手自己趁乱顺走了吧台上的一杯酒。摩斯脑壳又炸了，还是想不通谁会知道风琴手一定能拿走这杯毒酒呢？然而就在嘉宾们在休息室里等待警方的询问时，经理突然送给了瓦尔塔摩一个礼物。打开一看，他却被吓坏了，仿佛是看到了死亡一般，脸耷拉的老长了，咋回事呢？听完副经理的解释，众人才明白过来，原来经理本打算送给他一只手表，副经理亲手包装好的放在桌子上，可谁知道送的时候呢，不知被谁掉了包，就这样变成了现在这个像鼠标一样的鬼玩意儿了。好家伙，发生两起中毒身亡的案子了，可摩斯却连第一起案子的杀人动机还没搞明白呢。而全影院和风琴手关系最好的就是门卫大爷，他俩聊得很来，因为门卫大爷也很有音乐细胞，若不是战火中失去了一只手臂，他也能弹上一曲很浪的风琴。很快经过博物馆馆长的确定，被掉包的鼠标其实叫圣甲虫，馆内的一个藏品，寓意非埃及人会把它放在尸体内部代替心脏，上面还有死亡之书。 An appeal to the heart not to speak against the dead. If the heart is found wanting by the rulers of the afterworld, the deceased are banned from passing on to the afterlife. 而当摩斯询问了一下圣甲虫的出土年份时，有后竟然和瓦尔塔摩扮演的木乃伊形同时期的产物，再加上此前副经理提到的他专门给瓦尔塔摩调制的酒放在吧台不见了，于是摩斯大胆推测，酒和圣甲虫都是围绕着瓦尔塔摩展开的。难道凶手真正要杀的人是他吗？带种种疑问，摩斯找到了瓦尔塔摩了解情况，得知他虽然扮演的是木乃伊，但他本人却很排斥木乃伊周边的东西，原因是上一部木乃伊电影拍摄完毕后，剧组的很多成员就意外离世了，所以他很忌讳那些东西，认为是自己拍了木乃伊才导致了厄运开始。至于为啥又拍续集呢？生活嘛，钱还是要要的。不过就在摩斯和星期四探长询问无果，对凶手依然毫无斩获时，
警局却传来了好消息，警长斯特兰奇在卷宗里发现了10年前影院的副经理布林斯曾因为年少轻狂犯下了不少什么打架斗殴啊、随地吐痰啊之类的罪行，抓他的人呢正是退休警长，可他却在此前的询问中故意隐瞒了他认识或者见过死者。难道是那句老话复仇永远不晚吗？而且凤琴手的毒酒也是他调制的，毒就藏在杯子中的橄榄里面。啥橄榄？什么橄榄？自己给瓦尔塔摩放的分明是柠檬片嘛，报纸上都说过了，他最讨厌吃的就是橄榄了。突然摩斯懂了，也终于捋清了整个案子的来龙去脉。首先就是退休警长，他是博物馆的守夜人，偷走圣甲虫去影院交易，随后代表死亡的圣甲虫就到了瓦尔塔摩手中，目的就是让他回想一些恐怖的经历，而凶手为了万无一失，所以便决定杀人灭口。下毒手法摩斯也想通了，毒不是在橙汁里的，而是吸管上。 I just killed you. It's not in the juice. The poison is in the straw.还记不记得售卖橙汁的工作人员都不记得曾把果汁卖给了他，那果汁是怎么来的呢？当然就是电影开始后所有人都盯着大屏幕，凶手呢就趁黑偷偷溜进了影院，递给了他一杯橙汁还有沾有剧毒的吸管。而风琴手的死呢则和警方调查的第一起命案有关，这是因为警方做了调查，所以穷困潦倒的风琴手便产生了发横财的念头，对他瞒着警方做了私自调查，并且只通过伸出的一只手就判定了接货人的身份，可本打算勒索一番的他却遭到了反杀。那么问题来了，怎样的手部特征才能让风琴手一眼就能认出来呢？ A man with only one handAnd that's what Garnier saw from the rooftop, the commissionaire. 然而等摩斯和星期四探长匆匆赶到影院时，却发现大门紧锁，而凶手真正要杀的人呢，已经在影院之中。原来门卫曾是一名士兵，而瓦尔塔摩则是他的顶头上司。在一次战役中，门卫所在的整个连全军覆没，罪魁祸首就是后来的国会议员。而他能当上国会议员，完全是靠着手下的命换来的。到这儿呢，原来当时的战役已经结束了，他们大获全胜。但上校瓦尔塔摩为了争功领赏，年轻气盛的私自下令让士兵们攻打战力悬殊的堡垒。悲惨的是，最后只剩下了门卫。然而从昏迷中醒来的他却意外得知他们在攻打堡垒时战争已经结束了。就这样，门卫因为少了一只手臂穷困潦倒地活了大半辈子，原本他都快忘记这些事儿了，但随着他的电影一遍遍地在影院放映，痛苦经历不断闪回，再加上后来他又听说主演会亲临现场，所以便产生了复仇的念头。而圣甲虫则算是他复仇的仪式，代表的死亡就在眼前。但可就在门卫掏出枪之际，摩斯和星期斯坦长及时赶到，瓦尔塔摩呢则趁机一溜烟跑没影了。最终门卫因为自己犯下的两起命案深知命不久矣，便跳入了自己放的大火中，了结了自己的一生，给复仇画上了句号。但当年犯下错误的瓦尔塔摩上校却死里逃生，残存于世。或许他这辈子都不可能再忘记自己犯下的错，日日夜夜都会受到恶魔般的谴责。如果你喜欢酱酱熊解说的视频，还请多多点赞、收藏、分享，这是对我最大的鼓励。本期点赞超过10万，我将会在3日之内更新《摩斯探长前传》的下一集。